如果你有加入 Teddy's Note 的 Discord 频道，你就会发现我们有一个语音群组叫做调痛神经病。这个群组的用法是，你可以邀请频道里的其他同好进去听你调的音色。现在调痛神经病变成 Teddy's Note 的一个全新系列。我会在这个系列和大家讨论如何建构自己的音色。今天这一集的主题我觉得我又要引战了这一集的主题是论破音效果器的重要性。大家好，我是熊，欢迎来到 Teddy's Note。对了，这一集不会弹什么琴，就是纯嘴炮。关于破音有3件事情首先，破音效果器有分成很多种如果我们都以毛边奏为条件的话，基本上会分成 fuzz、overdrive 还有 distortion。但今天呢，我们不会讨论 fuzz， 它的水太深了，我也不擅长使用所以请恕我逃避它。我今天还是以 overdrive、distortion 为主。再来，当大家在讨论破音效果器的时候，通常会去讨论它的音色如何毛边如何，你可以说它凶不凶以及它的动态好不好，来去分辨破音好不好听这件事情。所以说，接下来我会以音色、毛边、动态这3个题目来讨论破音效果器。首先，我们要来讨论音色这件事情。音色，我觉得说白了是 EQ。我过去曾经做过一个影片，叫做“这颗破音好听吗”？我在里面用了3种最常见的破音类型。Tube Screamer、Transparent 还有 Clone 去搭配不同的音箱，虽然就是英式和美式2种，但目的就是要给大家听听看这些破音在不同音箱上的表现。那你对这部影片有兴趣的话，就可以点左上角的连结过去看看。但毕竟今天是一个讨论影片，所以我就直接说结论。Tube Screamer 中频突出有明显的 low high cut 感。Transparent 的 EQ 平坦基本上就是在你原本的音色上加入一些毛边。那 Clone 呢是使用混合的方式，将 Gain 也就是毛边混入原本的声音讯号当中。带 Gain 的音色部分有一些中频突出，有一些 low cut。它当然有用一些酷东西，有些 know-how， 有些 mojo， 让它的声音变得更特别，但基本上还是偏向中频突出的路线。总之呢，3类破音效果器首先提供的是不同的 EQ 形状。在之前的影片就已经说过了，讯号链这件事情我真的不想再提了通常在讯号链越后面的东西会对音色的影响越大，也就是当你打开一整排的 overdrive 之后呢，声音占比最大的会是最后一颗。我想了一个很鏘的比喻如果你的讯号是一个面团，那每一个 overdrive 就像是弄造型的模型刀每经过一颗，它就被削成一个形状，然后又被发面发起来，因为破音会把讯号放大，然后每过一颗就是被削到一点，再被放大。如果你过了很多颗破音，就是一直被削掉再放大，削掉再放大，削掉再放大。除非肉都被砍光了就是完全被 low cut、high cut 掉了最后的那一颗破音的 EQ 才是你最后定型的形状，其他的都只是它塑形还有发面的过程而已。但到最后你的面团应该是说讯号其实你还有一个模型刀要通过，那就是音箱也就是它的 preamp、power amp 还有 speaker。通过之后才会完成你的音色。OK， 那音色的部分就是 EQ 嘛。那我们现在来做一些小实验。我们现在摆了3颗 overdrive， 第一颗是所谓的Transparent Drive， 它是 Boost Breaker 底的，是 Analog Pedal 的 Vintage Fan Driving is very fun。第二颗也是 Analog Pedal 的，那它是 Surfing Bear Overdrive 它是一个 Tube Screamer。然后第3颗是一个 Red， 是 Distortion 它是 Tioga Distortion， 一样也是 Analog Pedal 的，它是 Red 类型的产品。这样好，那这是我们音箱基本声音所以 Transparent Drive 理论上过去应该就是染上毛边，然后声音差不多。Tube Screamer 中频突出。对Red 毛。那这3颗的 EQ 就是平的嘛，然后凸的嘛，然后这个基本上也是偏平的。对，那我们先来看一下互相叠加的结果好，那在这个情况下，应该是得到一个中频突出的 drop sound。
好，那再来，如果是Red 跟这个搭配的话，好，基本上声音没有做改变，只是得到更大的 gain 量。对，那如果跟 Tube Screamer 呢？好，你会得到一个中频比较突出的distortion 的声音啊。但是我刚刚的面团理论不是说最后一个塑形才是最重要的嘛？其实我的意思指的是，这个痛钮的部分啊。如果比如说我把痛钮全部收掉的话，它会得到中频突出的声音吗？没有，它还是会得到一个低频比较多的声音，比如说即使我在前面把我 Tube Screamer 开得非常亮，它还是没有得到太多的改变。那相反的，如果我是把痛往极限亮路线走，我知道这个声音很难听哈。然后我把我 Tube Screamer 往极限暗走，你得到的还是极限亮的声音。所以他们会不会互相影响？当然会，但是实际上呢，最后这一颗的 EQ 整理才是你整体音色最重要决定性因素。他们会不会互相影响？真的是多少会啦，只是它的这一个 EQ 的调整才是更重要的啊。我的意思其实是这样。毛边这个东西其实影响最大的也是最后的那一站破音啊，其实跟刚刚的面团理论是类似的。最后一站呢，那个破音是你加工成果的主体啊，你前面帮它添加的讯号、添加的破音都是帮它添加调味料、添加元素的过程。这样，前面的破音消去了高低频，帮你加一点毛边，放大了音量，然后用这些东西去突破了最后一站的破音的 heron， 所以最后会是。最后一站的毛边里面包含了你原本给的毛边，你突破 heron 后的毛边，全部再合在一起。那这也就是我们过去的影片破音效果器音量那么大要干嘛？关于 crank 这件事情在讨论的事情了。我们现在把两个都置中，先这样摆。同样的参数下，前后顺序换了，它声音会完全的不一样。其实我要讲的是毛边这个部分的话，还是以最后这一颗 overdrive 它能够生产出来的毛边为主。我只是放了前后顺序的不同。当 distortion 在后面的时候，你得到的就是一个 distortion 的声音；但当你把 overdrive 放在后面的时候，你得到的一个就是 overdrive 的声音。所以你有注意到吗？我改用站这件事情来取代科吗？因为毛边那里的最后一站就取决于你的音箱有没有破音了。如果你的音箱是有破音的话，那形状就会是以音箱为主，跟你提供的素材去做变化。像我一直习惯使用是 JCM 800类型的音箱啊，所以我毛边只是用不同的素材，让 JCM 800的毛边去发生变化。那乞丐中的王者还是乞丐啊，800类的音色你再怎么加，终究还是800啊。当然我有说过发质不在我们的讨论范围内，但如果你习惯使用的是 pedal platform 的音箱，那你的毛边形状就真的完全是看效果器的发挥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来聊聊看另外一种破音效果器，也就是 Amp in Box。有一段时间呢，Amp in Box 这类效果器在市场上有着绝对领先的地位，不管是 JHS 的 Angry Charlie、AT Drive， 我自己曾入手过，现在已经停产的 Marvel 3 ，Ryan 常介绍的1959或是什么其他的 Dumble Drive， 他们其实都是希望能够在 Pedal Platform 的音箱里面重现出他们目标 Amp 的毛边以及 EQ。但你有没有发现？这几年市场上的品牌啊，我指的是国外的品牌啊，这几年其实相对少推出这类的产品啊，雷文声学除外 ，Ryan 真的太猛了。那其实主要的原因还是因为音箱的数位化，你现在在市场很容易找到便宜又可以重现音箱除了冲击力以外所有东西的商品了。我说的就是所谓的数位音箱，或者是综合效果器，或者是近期更流行融合类比数位的产品。像我背后有一个那个 Red 7出的，就是真空管前机加上 IR 的商品，这样它的产品名称我不会念，我会放在画面上。对，因为他们的目的都是去重现
音箱的音色。那用什么手段就看每个人的需求还有预算了。所以我觉得 Amping Box 这个类别现在其实有一点尴尬的啊，而且现在不管是 Red HN2 还是 Big Muff 这类老派的 Distortion， 都已经可以在市场上玩出不同的火花了。我想 High Gain 这件事情的选项比以前多出了更多的选择。那我们最后还是要来讲大魔王，就是动态。动态大概是我这种咖最不想聊的部分了，因为某种程度上对我来说，我对动态利用不算太大，或者是说它是一个很单一的用法。我们之前有提过 Heron 这个概念，那动态的部分就是指它从不破到破之间的距离啊，它可以从多小声到多大声。在某些情况下，动态小不一定是坏事啊。例如你在表演当下，然后你的角色是 PA 老师的话啊，对。但从吉他手的观点出发，它确实是一个很好表现情绪的方式啊。我要轻声细语，我要大声，我要怒吼，这些都是用手可以做好的话，真的很赞啊。不过对我来说，动态大概也就是这样了。你只要能够找到符合你对动态期待的破音就好了。话说回来，破音效果器当初的目的到底是什么？真空管音箱很重这件事情，我相信大家都知道，所以后来出现了所谓的电晶体音箱，重量更轻 ，Heron 无限大，也就是极致的 clean 是它的特性，但它缺少了真空管能带来的所谓的管位啊，讲的 gay by 一点就叫做双倍频泛音。但总之呢，声音就是差了点，而且不会有 overdrive 的出现，所以才出现了破音效果器啊，用这种其他的方式，让电晶体音箱也能够发出类似真空管音箱破掉的声音。这件事情也讲了非常多次了。那随着时间的推移，科技的发展啊，破音效果器拥有了更多的功能，它可以拿来 boost 真空管音箱，它可以拿来做出特定的音色，它可以来做出越来越多不同的表现了啊！我再次强调，我没有说 Fuzz， 对我来说 Fuzz 是一个完全不同的世界。不过因为在写这个本的关系啊，我又开始一个全新的企划，也请大家期待一下。那么我们回到这一集的大标，就是论破音效果器的重要性。既然我要说我要修改我的人设，我要把我自己变成一个很机车的人啊，我现在要来下一个耸动的结论。就是我觉得破音效果器没有那么重要，不过我还是就是要下一个弹出，就是对我来说没有那么重要哦。我回到我现在的使用情境的话，我使用的是带 gain 的音箱，它是 drive 中的其中一部分，它可能原本是平坦的，但因为我用了中频突出 tube screamer 类啊，没错，就是 King Yellow 对。所以在 EQ 上面啊，它跟我的音箱 preamp 配合的结果，它就会变成一个中频非常突出的音色啊，再加上大音量、小 gain 量的参数去 crank 音箱，所以它就变成一个中频突毛边凶的声音。对，但我没有什么利用到 King Yellow 的毛边啊，所以说我对于破音效果器现在在乎的部分只有 EQ 的可调性。音量能推多大啊？在某个程度上，你给我一个音量上符合我需求的 EQ 效果器啊，像是 Lichtam Audio 的 Accihator 应该是这样念哈，我也可以做出一样的事情。我过去甚至只有在音箱前面放了一颗火力够强、EQ 符合需求的 Boost， 就解决完所有的 Gain 相关的需求过。而那个 Boost 也是之前给大家看过 Jam Pedals 的 Booster 啊，总归一句，音色的决定因素还是在音箱上面。不论你今天用的是 Clean 音箱，你用的是 High Gain 音箱，用的是真空管音箱，还是数位音箱，还是电晶体音箱，还有重效啊，我都要强调一下。我觉得都是依照这个定理在走的啊。关于效果器的部分啊，我会再多考虑的是啊，比如说它可不可以做两段的音色啊，让我只用脚就做出更多音色，像是 Jam Pedal 的 Lucid Dreamer 之前也给大家看过，或是 Lichtam Audio 的Aquaria 哦，他们这类的产品呢，都拥有两段的音色可以做调整。但你知道，讲到这边，这都是我的一家之词啊，提供给各位朋友参考。不过，如果我只有一颗破音，我就不能做出两段、三段，甚至更多的音色吗？啊，那也不至于。那要怎么玩呢？我会把它放到下一集再讲。那接下来我就要开始小小的宣传一下活动，就是 Teddy's Note 要来举办实体活动哦。啊，就是泰迪暑期先修班，从8月开始的每周3下午3点，我们会举办一个小型的讲座或是分享会。总之，我们会举办一个系列活动来分享我们演出、调痛还有保养乐器的经验。在最后呢，我们还会拖 John 下水来玩一个趣味竞赛，我们希望是高中生跟大学生来玩活动分别是8月6号的效果器健检，由我们来看看你的讯号链是否健康
然后再来是8月13号的基本保养101，由木酸工坊的科科来负责教大家做基础的吉他还有贝斯保养。8月20号呢是现场演出101，是由我跟科科还有威霆来分享现场演出要注意的小细节看大家能不能跟 PA 沟通得更顺畅。最后8月27号是 Well John Chuck 我们会把 John 绑起来，让大家挑选觉得最凶的琴、最凶的效果器跟最凶的音箱去组合，然后调好参数。都不能先听听看，然后让 John 直接弹下去，让 John 来评断谁做出来音色最凶当然就是 John 的眼睛是被蒙起来的。那每一场的活动，我们就是因为店不大，我们就限制10个人参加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填下方的表单来报名参加。这样，那至于费用的部分，我们就是一个免费参加活动。对，那希望大家有空可以来玩，暑假嘛，对不对？好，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如果喜欢这个频道的话，记得帮我按下订阅，也可以追踪我 Instagram 和 Threads， 不要忘记加入我的 Discord 频道哦。那么我们就下次见，拜拜。